我们上供诸佛，下化众生，同学一同念供，念的这一尊佛，我们就观想我们这个饭菜就供在这一尊佛的前边；念的这一尊菩萨，我们的饭菜就供在这一尊菩萨的前边，我们就自诚恳切解灾。那么说是念这个准提咒，那么萨婆多南三藐三菩萨。古地呢，大家他唵伽利如利尊，这念着准提咒，增加这个解灾的功德。完了，给那个众生回向，所谓布施者，必获其利益；绕为乐布施，后必得安乐。这可以是布施的人回向。那么，凡是一切当愿众生所作皆办，具足佛法，我们都吃完了，我们给一切众生再回向。阿弥陀